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这个季节正是吃苦菊的时候，咱们今天用苦菊来分享一道大拌菜。首先准备适量的苦菊，去掉根蒂后，在水中充分的浸泡清洗。洗净后控干水分，把它直接切成长段。切好后，先装入一个大一点的碗中。接下来，先在切好的苦菊中加入1勺的香油。可以锁住苦菊的水分，在制作的过程中不容易出水。把它拌匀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准备1根洗净的黄瓜，从中心一分为2，然后再拍着松散。把黄瓜切成均匀的小块后，和苦菊放一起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小米辣椒，直接切成辣椒圈。切好后，先装入盘中备用。把适量的大蒜拍着松散后，再切成均匀的蒜末。切好后和小米辣椒放一起备用。这里我们还准备了3个的皮蛋，如果不吃皮蛋也可以不用添加。把包好的皮蛋先放入到锅中，略微煮制一下，这样可以减少皮蛋的碱味，吃起来更加的健康。把皮蛋先在锅中煮至2到3分钟，然后捞出。接下来把煮好的皮蛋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块。切好后和黄瓜放一起备用。准备适量的生花生米，倒入水中略微清洗一下。洗净后把它捞出，控干水分，这样在炒制的过程中不容易焦糊，而且更香。接下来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油，然后把花生米倒入锅中略微炒制，把它炒制到表皮酥香没有水汽的状态，后捞出控油备用。再来利用锅中的底油，切好的蒜末先倒入锅中，煸炒增香。尽量把蒜末在锅中炒制到表皮略微金黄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在里面加入1把的干辣椒，干辣椒在锅中充分的呛香，炒制到表皮焦黄酥香的状态。然后把小米辣椒也添加到里面，略微煸炒，充分的激发出它的香味，直到辣椒微微透明的状态。然后把炝好的蒜油、辣椒盛出来备用。接下来把做好的蒜油、辣椒淋入适量在苦菊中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盐，加入适量的鸡精，加入1勺的生抽，根据个人的口味添加适量的陈醋，加入1勺的白糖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油泼辣椒。炒好的花生米也添加适量在里面。接下来把食材充分的抓拌均匀，拌至入味。这样拌出来的苦菊爽脆入味，不出水，而且非常的开胃下饭又下酒。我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